这个野猪是你的就是吧？不是说我的，我要他赔。你要他赔是吧？对。野猪横穿高速公路被撞飞，看着受损严重的爱车，男子想带走野猪弥补损失，被交警阻止后，指责交警想和自己抢野猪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从监控画面可以看到，一头体型硕大的成年野猪从路边的护栏钻出，打算横穿高速公路，眼看就要成功了，结果还是被经过的车辆直接撞飞。车子撞飞野猪之后，向前滑行了几十米才停了下来，地上有两道非常明显的刹车印。车子停稳之后，司机陈某立马报了警。交警到达现场后发现，陈某驾驶的大众轿车车头已经严重变形。我搞不懂这个野猪怎么会出现高速上，一下把了我车头来，我那个车速肯定上不了的。这个是也是多大？交警通过陈某的描述，在距离车子后方50米的护栏外找到了已经死亡的肇事野猪。由于这起事故是野生动物造成的，交警也无法定责，只能给陈某开具了事故证明。看着严重受损的爱车，陈某想带走野猪弥补损失，结果被交警拦了下来。陈某生气地认为交警就是想和自己抢野猪，双方在现场争论了半天也没有结果，为了不影响交通，交警只好把陈某带到了交警队，打算让负责管理野生动物的专业人士来和陈某解释。啊？你这个意思是，这个野猪是你的就是吧？不是说我的，我要他赔。你要他赔是吧？在陈某看来，车子既然是被野猪撞坏的，就该野猪来赔，自己的要求一点都不过分。陈某告诉交警，保险能赔多少还说不定，就算赔了，明年的保费也会增加，到头来吃亏的还是自己，坚持要把野猪带走。交警眼见和陈某说不通，只好叫来森林公安向他解释。这个非法运输能行吗？不行的，我森林公安干什么的？保险，您讲保险怎么办？我的意思就是万一保险不赔怎么办？森林公安赶到之后，严厉批评教育了陈某，意识到错误的陈某只好打消了把野猪带走的想法，向民警解释带走野猪是想尽量减少损失，不知道会有这么严重的后果。陈某说完一脸委屈地离开了交警队，至于那头肇事的野猪则被工作人员抬走做进一步的无害化处理。对于此事你怎么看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点赞关注不迷路，我们下期再见。